95年回族媳妇在婆家，一家4代同堂一起包饺子的一天。走，姐妹们，咱们过去吃饭。这个不是什么饭呢？饺子。你的菜那是多少回了？好些东西都做了这米饭就做了多少回了？我们这你不要不，那不是往这冲啊？我主要考虑就是给它自然去吃。哦，跟你说。我这还算大，这干净了。反正你这个做就感觉这个下次就成这个风味。这不能那么带的。8点3把这洗掉的这个。小高，给你辣椒。我估计是这种。我最爱吃肉饺子。都是不可以。这还干噻，全部是给这封皮儿的，比都有个传看，多方便。这宝宝今天就可以这个头次感也比较方便，一天就干净，收纳起来也特别方便。桌子里头自己也可以。你喜欢吃什么馅的？鱼馅。这个馅子多少钱？哎，你们先切这个咋样？我出个条，拿手菜，炒个肉末粉条，我儿子喜欢吃的，这个酸一些东西喜欢吃的。那个和面少。你也抽成个和面吧。早上男人最睡。睡了。其实明白我心意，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静静代表着我想为你快乐，为你解读离合，为你做一只不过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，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静静代表着我希望。秋凉里带一点温热，哒啦哒哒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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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为你解冻离合，为你做一只不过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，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静静代表着。我希望你快乐，为你辗转反侧，为你放弃世界有何不可？像我秋凉里